休息了。爸肯定是感冒了。你总是爱一个人哭，一个人花的想不明白。爸，你喝点药再睡吧。一颗心总为你碰。库里，这是你冲的呀。库里长大了。不要说爱这样太无奈。爸起来了。我只好收起来。爸，你的感冒好点了吗？喝了你冲的感冒药，我感觉好多了。那就好。我只是想单纯对你好，没什么目的，没什么想要。